她的身上不再是蓝色的油漆，而是妈妈亲手为她准备的花棉袄。女孩在回家的路上遇到一只浑身被涂满油漆的猫咪，干涸的油漆扯掉了她的毛发，身上的肉裸露在外面。女孩不忍心将她送到医院，为了剃掉硬邦邦的毛发，花掉整整3个小时。小猫像是从身上生生撕掉了一层皮，油漆一直灼伤着她的皮肤，耳尖被烧得焦痛，因为一直舔食造成了舌头溃烂，胃和肾脏都受到了损伤，疼痛也让她难以进食。瘦到只有一层皮包着骨头，女孩就每天自己煮肉，看着她逐渐好转。或许小猫是知道自己被救，在治疗的过程中她一直很乖。后来她长出了新的毛发，会和新朋友一起玩耍，会在她的怀里撒娇。在妈妈的爱里，她变成了最漂亮的小梨花。